只有我们2个到，太夸张了吧？谁推荐的？冰的。好好喝啊！现在呢，只有我们2个到，已经几分了？15分，我们18分的火车，不行，太夸张了吧？直接变太迟到，直接变2人旅游啊！哎，你为什么是这个号啊？看起来超好吃的。哦，谁推荐的？冰刃的妈妈，别人的妈妈。小猪跟小李。哎，那水是哪边买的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机车？新竹的风。噔噔，我没有钱了。没钱了，请离开。哎，我也不行哎，不可能啊！想看吗？哇！以为在看鸭子，结果其实是在看，我就在看麻雀，各种麻雀。那你拍一个麻雀。在看什么？哦，它真的是被风吹在动吗？不然呢？在动了。啊，辛苦了，新竹的。2楼还有一只，那很小心翼翼耶。哈喽，动物园真正，拜拜，再见了。耶，活得很好哎，真的不错吧？我都没看到你一份。我们在哪里？我在新竹请要去吃。市场，超好吃哦，串烧。好，彩色的斑马线，快让我们过来。哦哦，好可爱的，是小时候的多椅。它旁边还有。对啊，这个超怀念的啊，这个不行挂，要那个一半的才可以挂。还有唱片机，超可爱的，当地人推荐哦。明太子跟葱眼，而且你拿那么多旧的桌子，小心哦。会很烫吗？好好喝啊！吃瓜著名的水莲猪，超好吃，超爆炸。我们好像光头。我们吃完了，超好吃。好冷吗？冷吗？不会，完全不会，好热哦。完全不用穿外套。这样。破音，我们现在要去
去买新竹当地的厉害饮料，完全是刚刚查的。不知道厉不厉害？你咕噜噜，没有那么快乐。哆来咪咒语，这就很可爱。哇，我看到你的卡片了，跟我一样可爱。